我是冯雪萍，今年23岁，在乌苏市中医医院工作，是一名老年病脑病科的护士。我们老人年纪大了就跟小孩一样，他们生了病，心理负担也特别重，所以在我们这儿，我们要给他更多的心理安慰，让他们安心治疗。阿姨，好一点没有？好些了，小姑娘。好些了。这几天幸亏你照顾我。没事没事，应该的。平时回去你要按时吃药呢，啊！平时在家把自己照顾好啊。好，谢谢姑娘啊。平时呢，我也挺喜欢看抖音的，没事在上面分享一些工作和生活日常，没想到在上面还收获了一些小粉丝，他们也经常鼓励我更新。